2019年9月16日的星期二，娱乐百分百，我是邱风泽，我是陈九，我是黄伟晋。相信今天大家应该都已经有看到新闻，就是鬼哥的事情，其实大家真的很震惊。那因为鬼哥跟娱乐百分百合作了有10年之久，所以今天其实整个 team 大家的情绪都非常的 down。那因为鬼哥在娱乐百分百这么久的时间，所以他有留下很多很欢乐而且很努力的片段。是的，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一起看一下鬼哥在娱百的日子。嗨，各位娱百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小鬼黄生，你们好。事情如果那么简单，那就好了。想让自己不见。那接下来就是属于百分百小鬼的角色。是的，小鬼自从2006年开始接下百分百主持的时候，就立下了很多的汗马功劳。欢迎收看1994年11月17日星期四的娱乐百分百。年轻的心像首歌，有梦就去追逐，有爱就有快乐，回忆永远不褪色。大家歌曲拥抱。谢谢你们懂我的幽默，谢谢你们喜欢我的沉默，谢谢你们千万次的等待，还有千万次的包容。虽然我不知道你们到底会喜欢我多久，但是我还是要谢谢你们，谢谢你们曾经给过我今天我要离开，暂时离开这个家了，因为要去外面闯荡。我想要去试试看，我如果没有这个家的保护，我还能够做什么？对。那当然，我还是永远属于这个家。是。这个家需要我的时候，我绝对会回来。如果说梦是现实的反射，能不能就这样让我们赖在一起睡着了？真的自己原来还有做梦的资格，原来伤过心的心还是揉搓的，舍不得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我怕太超现实的快乐，只是你借给我的，紧紧抱着，拥抱着。那今天感谢我们的小鬼，希望下次你还可以多多来代班，谢谢。是一功课，
完整了，完美了。其实这短短几分钟的影片，其实有点看不太完了，因为鬼哥在演艺圈留下的东西太多太多了，而且，其实我跟鬼哥的交情没有很深，就是我一直以来都是在节目中才会遇到鬼哥，可是因为每次的相遇都会觉得他是一个很提携后辈、照顾后辈的人，然后他很无私的会给后辈鼓励，那我觉得每次。跟鬼哥相处起来真的就是很开心很舞服的，然后其实我们最近舞间前宣传也有都有到鬼哥的节目，所以真的看到这个消息大家都跟大家的心里面是一样，就是完完全全没有办法接受。对啊，其实今天录影的时候还挺沮丧，但是我相信鬼哥在天上就是会希望大家在工作的岗位上像他一样认真的工作，对，然后散播那个温暖，所以所以我相信今天整个演艺圈大家在工作上面都会有一种怎么讲，有一点闷闷的感觉，就也说不出来，但是就是看到这么棒的一个人发生这样的事情，因为鬼哥是很照顾后辈的人，因为那先慢慢来，因为零九跟鬼哥可能是我们之中比较有交情的人，因为我们就是上礼拜我才传讯息给他说，因为一开始进骨子的时候没有衣服穿，然后是鬼哥，就是他说把改制的那个衣服就是给我穿，然后我因为就我自己有品牌了嘛，然后我就很希望可以把我的那个衬衫给鬼哥，然后他也回我讯息了，结果就没想到今天会有这样的消息，这样对，所以我就想说，鬼哥就是真的很照顾每一个人，就是今天不管看所有的影片、照片啊，大家都是说哦，鬼哥就是很照顾后辈，对，希望大家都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自身安全，然后好好的珍惜身边所有的人，照顾自己。那因为我们还是要振作起来，还是要播报下一则新闻。接下来看袁爱飞跟郭雪芙的新闻，没有了，没有新闻了，是不是？好，然后是，因为这个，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珍惜身边的人，然后注意大家的那个身体健康、平安快乐是最重要的。然后我觉得，时间很短暂，2020是一个非常糟糕的年，但是我们互相扶持，对，一起 fighting， 好不好？一定要照顾好自己，然后。不要再让遗憾发生。那其实呢，鬼哥的在演艺圈的表现，其实给后辈很多的学习，是一个他的精神，对，精神很值得学习的对象。不管是在主持方面，对，歌唱方面，然后还有自己有做品牌，所以他其实涉猎的部分是很广的，然后又是一个很有想法的人，对，他都不会去。就是吝啬给我们这些后辈，对一些指教什么的。所以，而且我自己啦，因为我相信很多看娱乐百分百的观众是就是一路以来都有看来的，因为鬼哥在娱乐百分百10年的时间，所以我甚至私底下我都会去搜寻娱乐百分百以前的片段，因为有一些片段太经典、太欢乐、太好笑了，所以鬼哥真的留给大家太多太多的东西，而且今天的整个社群上面的大家的版面都是黑色的，都在哀悼，因为鬼哥的人缘也很好，太好了，对，就是人缘太好了，所以大家在第一时间完完全全没有办法接受刚刚影片看到的那些艺人的 po 文，只是一小部分，其实有更多更多的艺人对鬼哥是非常非常的。要说感恩嘛，也是因为他真的给后辈很多很多的提携跟照顾，所以呢，今年真的发生了太多遗憾的事情，对，遗憾，然后又措手不及的事情，所以真的还是总归一句话，大家真的要珍惜身边所有的人，不管是你的家人、你的朋友，或者是你觉得这个人可能对你有恩什么的，赶快的
说出来，说出来回报，不然可能不要有遗憾，对，遗憾就会真的是不要再次犯。所以对这边我们三个也要跟鬼哥说声谢谢，谢谢鬼哥的照顾，然后我们也会继续加油，娱乐百分百也会继续努力的，谢谢谢谢谢谢。那接下来呢，广告回来还有满满的狼人杀，嗯。这支影片已经结束咯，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麻烦在下方帮我们按个喜欢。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记得在下面按订阅，并且开启小铃铛。也别忘记追踪我们的 Facebook 还有 IG 咯。那我们下次见，拜拜。